我感觉現在沒有錢，盡量不要去吃地攤。現在地攤東西比店裡要貴好多。我剛去問了一個炒飯多少錢，他10塊錢。炒飯多少錢？10塊錢。哦，我記得我在店裡面買炒飯的話，大概7塊錢到8塊錢一份。完了之後，我又問了一個肉夾饃，我說你這肉夾饃多少錢？他說12塊錢一份。我天哪！我在塔斯店買肉夾饃好像也就9塊9一個，有的時候還有券，還有團購。啊，難怪現在好多人講，你以為他們擺攤是要養家糊口，實際上他們是要買車買房。以前我們都是沒錢吃地攤，現在是沒錢吃不起地攤。我發現現在的地攤小吃真的是越來越貴了，動不動就是12、15、18一份的小吃。為什麼我們會覺得地攤小吃會很貴呢？首先第一個問題就是我們對於小吃的定位，它只是一個我逛公園累了渴了，然後買個那個什麼青柠什麼水啊，然後喝一喝，然後還有這個地攤小吃價格是上去了，但是它分量可能一點都沒有上去。包括我前文提到的，就是說我去買橘子买花生還少称，而且前幾天我去買了個雞爪，2個雞爪10塊錢。但是我就是真的是覺得很貴啊，就是那種普通的滷雞爪2個才10塊錢，就是咱們的經濟已經發展到這樣了嗎？以前就是隨便炫随便造的平價小吃，感覺現在我都要吃不起了。以前兜裡你要是能揣20塊錢，那大街小巷真的是橫着走。現在隨便進一家小店，隨手拿2樣，結賬那一刻真的感覺心都在滴血啊！我真就想問一問，就現在这些日常的美食，为啥漲價速度這麼快呢？已經遠遠甩開我們的工資了。今晚我就買了這個滷味，1個鴨頭，還有3個爪，還有1個土豆，居然要花27塊錢。那3個爪應該差不多應該有12塊錢，加這個鴨頭，1個鴨頭要10塊，1個土豆差不多要5塊。但是在超市裡面的話，1個土豆成本價可能也就1塊錢都不到。鴨頭的話，可能去買絕味鴨脖的可能都沒有那麼貴。幾乎所有的路邊攤已經不值得我們去消費了，不管路邊燒烤小吃還是奶茶果汁，曾經認為這些小攤不需要房租，省了店鋪各種費用，能減少大量商品成本，價格會很划算。但現在的情況是，他們在不保證質量衛生的前提下，賣的比商鋪還貴。觀眾朋友大家好，歡迎來到看大陸節目，我是真妍。今天呢，我們來聊一個看似微小，實則正在讓所有中國人肉疼的話題。最近呢，有網友發帖問，現在有什麼東西貴到不值得買了？在成千上萬條令人窒息的留言裡，有一個高讚答案，竟然是路邊攤。有網友吐槽，18元一杯，半杯都是冰且口感平庸的手打檸檬茶，35元一塊，分量塞不滿牙縫的提拉米蘇，甚至在某些城市，有人吃了一碗106元的天價麻辣燙。曾經代表着平價、深夜味齊和底層生命力的路邊攤，如今卻搖身一變成了全網討伐的錢包刺客。很多人都在感慨，以前擺地攤是為了養家糊口，現在擺地攤是指望一夜暴富。要知道，傳統的街頭擺攤，其核心商業邏輯是薄利多銷，做長久的街坊生意。過去的老闆哪怕在寒風中蹬着3輪車，也願意為了多加幾根豆芽，給熟客抹個零頭而維繫人情。因為那時哪怕要和城管進行你追我跑的貓鼠遊戲，攤主對自己的小買賣依然有着長期的自主預期。但現在的攤主面臨着極高的心理不確定性。今天的政策高喊地攤經濟人間煙火，明天可能就會因為一次文明城市檢查而將所有攤位連根拔起。對於攤主而言，這個攤位能擺3個月還是半年，全看行政權力的臉色和地方政策的風向。當一個人失去了對未來的長期主義預期，他的經營行為就會瞬間走向極端。他們不再考慮回頭客，也不再顧及口碑。在有限的、隨時可能關閉的政策窗口期內，他們最理想的選擇就是用最快的速度把前期的設備成本、研發費用和入場費賺回來。另外呢，仔細觀察如今的文創夜市，那些下場擺攤的年輕攤主，很多根本不是傳統意義上的餐飲手藝人，而是帶着自媒體邏輯思維的產品經理。在全員自媒體流量及生意的當下，平庸在網際網絡上等於慢性死亡。如果一個攤主老老實實賣一個5元的普通烤紅薯，哪怕味道再好，在網絡上也掀不起任何波瀾。但如果他將紅薯裹上麻薯和芋圓，裝在精緻的塑料盒裡，
改名叫愛馬仕烤薯，並標價25元，情況就完全不同了。這種不合理的高價本身就具備了極強的爭議性和話題度。有人罵它貴，有人拍視頻吐槽它，流量的雪球也就滾起來了。更重要的是，高價在主觀上成了小販篩選受眾的工具。還有一種動機，則是揭示了當前底層經濟生態中最殘忍的真相。攤主特意標高價格，做高流水，真正的目的根本不是賣小吃，而是為了割那些想跟着他擺攤的韭菜加盟商。只要你在短視平台上搜索擺攤，就會看到鋪天蓋地的財富神話。我跟你說，在網上擺攤的，我全部都是假的。你看視頻，一年還清了20萬的負債，還買奔馳，還買房，你們都不信。我說我一年還清20萬負債，還買车買房，你們不信。我说我一年不僅還清20萬的負債，還買車買房，你都不信。我說我擺攤一年還清30萬負債，買車又買房，你們都不信。我說我一年還30萬負債，又買寶馬又買房，你們都不信。我說我一年還清了30萬的負債，又買車買房，你們還不信。我說我靠擺攤一年還清50萬的負債，還買了車買了房，你們都不信。現在抖音平台上或者其他的互聯網平台上，不管擺攤賣什麼的，他們的生意都很好，都很火爆，排隊裡3層外3層的各種滷菜啊、泡煮啊、涼拌菜啊、炸雞、炸串、臭豆腐，生意好的是不得了。然後呢，很多博主就告訴你啊，我是一個寶媽，今天備幾百塊錢的成本，咱們出攤看一看能賣多少錢。然後呢，出去轉一圈，現場拍視頻，今天3個小時就賣了3、5千塊錢，3個小時就能頂你半個月的工資。這麼老掉牙的套路還有人相信？評論區全是求貸求貸求貸。這個鏈條的隱秘背面是那些高昂的定價和虛假的繁榮，多是機構精心設計出來的腳本。隊伍裡站着的可能是一天拿幾十塊錢的群演，甚至連買貨後的付款截圖也是左手倒右手的作假。攤主之所以特意把單價標得高高在上，是為了在鏡頭前向觀眾展示一個極其誘人的毛利率。一杯成本1塊錢的檸檬水，標價18元，只要展示一天能賣500杯，就能在短視頻裡算出一天營業額近萬元，月入10幾萬的神話。這些攤主真正的盈利模式是吸引那些失業、焦慮、手裡攥着最後幾萬塊賠償金、急於尋找生活出路的年輕人。當這些天真的年輕人跨省拜師，奉上3000元到1萬元不等的學費、秘方費之後，等待他們的往往只是網上隨便就能搜到的廉價配方。而當他們想退費時，師傅只會甩下一句：每個人經營情況不一樣，便拉黑了事。與此同時，也有分析認為，現在中國的路邊攤之所以貴到離譜，是因為背後的權力黑手已經把刀架在了攤主們的脖子上。這是一場披着市場外衣的中共對底層民眾的精準剝削。要知道，過去中國的路邊攤，其背後是老百姓野蠻生長的生命力。那是20世紀80、90年代，中國經歷民工潮和國企大規模下崗潮，數以千萬計被體制拋棄的農民工和下崗工人，為了活下去，用一輛3輪車、一個煤氣罐，在商業區和高校旁，靠着低價撐起了大半個中國的底層就業。那時候的地攤評價也能吃好，是因為那時候沒有沉沒成本，沒有地租，沒有管理費，照明靠的是城市的公共路燈，它屬於最輕盈的商業形態。雖然處於權力的灰色地帶，但中共的權力觸角還沒有完全把這塊油水榨乾。然而，2020年以後，所謂的地攤經濟被政府鬆綁，緊接着文創夜市、商場外的小吃街如雨後春筍般冒了出來。看起來攤主們不再需要和城管鬥智鬥勇了，餐盒統一了，桌椅整齊了，但代價是什麼？是無孔不入的行政收割。為了進入一個所謂的規範化市集，攤主必須支付高昂的攤位費、水電費、衛生費，甚至還有名目繁多的入場費和押金。
在許多城市，一個2米寬的攤位，月租金竟然高達幾千甚至上萬元。以前的路邊攤啊，推個小車，哪人多往哪去，成本就只有原材料。可現在不一樣了，全都搞統一管理的夜市，劃片區收攤位費。杭州武林夜市的普通攤位1個月就要2800，倉庫另算，加班營業還要額外收服務費。更誇張的是，海南白沙門夜市小吃攤入駐要交2.8萬的押金，營收還要被抽成18%到21%，還有層層轉包的，最後落到攤主頭上，光入場費1個月大幾千就沒了。你想想啊，攤位沒開，幾千塊的硬成本就背在了身上，它能不貴嗎？發現問題的根源了嗎？中共的城管不追趕攤販了，不是因為他們變仁慈了，而是因為體制發現把攤販圈養起來收租，比在大街上追趕更能榨出油水。過去不需要承擔地租風險的個體戶，現在一開門就背負着地方政府和物業聯手施加的重稅與重租。而在長達幾年的經濟倒退和消費降級下，中國餐飲行業早已捲成了血海。這一切悲劇的根源是中共數十年來對中國傳統文化、核心價值觀以及民間自發秩序的徹底摧毀。為了看清這一變異的過程，我們不妨將視線投向一水之隔的台灣。很多去過台灣旅遊的朋友都會對那裡的夜市文化流連忘返。台灣的士林夜市、饒河街夜市、逢甲夜市，許多攤位都是2代人、3代人守着一個狹小的空間，幾十年如一日。攤主和食客之間像熟人的老朋友一樣打着招呼，價格公道，童叟無欺。為什麼同樣的夜市形態在台灣可以傳承100年，成為充滿人情味的文化品牌，而在中國大陸卻迅速異化為割韭菜的溫床和刺客橫行的秀場？因為健康的夜市繁榮靠的是民間的自發秩序，而這種秩序擁有3個堅實的支柱。首先是熟人社會的長期信任。台灣的攤主在同一個社區裡扎根，低頭不見抬頭見，聲譽就是資產，沒人敢做一錘子買賣去殺熟坑客。其次是同業工會的民間自治。台灣夜市背後通常有健全的攤販管理委員會，組織由攤販自發選舉產生，自行制定衛生標準，管理出攤秩序。這種自治組織天然具有免疫機制，能主動淘汰投機者和騙子。最後是傳統道德與信仰的敬畏。台灣的夜市附近往往伴隨着香火鼎盛的廟宇，比如基隆廟口夜市，商販們普遍信奉神明，秉持着舉頭三尺有神明的傳統價值觀。在他們眼中，做生意要講究商德，用了科技與狠活或短斤缺兩是要折損福報的。然而，這3種維繫民間經濟健康的支柱，在今天的中國大陸已經蕩然無存。中共為了維持其絕對的獨裁統治，幾十年來幹的第一件事，就是將中國傳統社會裡所有的種族、工會、同鄉會和獨立教會連根拔起。在今天的中國，民間沒有任何合法的獨立的自治組織，社會被徹底原子化，每一個人都被孤立成一個脆弱的原子，直接面對龐大、冰冷且暴虐的權力。當民間自治被消滅，傳統的道德信仰被批倒批臭，人和人之間最基本的信任資產就徹底破產了。在缺乏信仰的廢墟上，唯物主義和極端功利主義野蠻生長，地攤經濟自然從一種社區互利服務退化成了純粹的短線叢林掠奪。在當前的經濟環境下，由於地方財政入不敷出，房地產崩潰，地方債高築，中共的權力觸角開始瘋狂地向底層民間榨取油水。這種對民間自治的抹殺和行政權力的貪婪，直接導致中共在城市管理上永遠陷入一個極其弱智且無解的死循環，那就是一放就亂，一管就死。當宏觀經濟不行了，青年失業率爆表了，中南海的官老爺們一拍腦袋，開始高喊地攤經濟與人間煙火。可政策一放開，由於沒有民間工會的自治和道德約束，各種牛鬼蛇神、騙子瞬間湧入市場，底層為了爭奪地盤大打出手，社會亂成一團，這便是一放就亂。而看到亂象頻出，或者地方官僚發現裡面有油水可撈了，官老爺們又一拍腦袋，開始搞文明城市或規範化集市。
他們動用行政權力强行收攏、圈地收租、雁过拔毛，結果那些真正老老實實想靠手藝養家糊口的小販，直接被高昂的體制成本活活逼死。能活下來的只有那些有成本轉嫁給消費者的天價刺客，或者是雇人排隊的流量騙子。這就是今天中國路邊攤的真相，是一場被權力榨乾、被資本碾壓、被互壞思維充斥的畸形秀場。當一個社會的價值觀淪落到全面詐騙化的時候，這個國家的經濟根基與道德體現其實早就已經爛透了。好的，今天就跟大家聊到這裡，請記得點讚、訂閱、留言並分享給您的朋友，感謝您的支持，我是真言，我們下期節目再見。